请坐，请坐。哎，怎么莫名坐到 C 位的位置？是不是觉得害羞？好莫名，您担当得起啊？来，先跟我们打声招呼。嗨，各位线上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郑可强，祝大家新年快乐。耶！我是刘学福，祝大家新年快乐。耶！昨天两位怎么度过啊？昨天在我自己家里旁边的体育场唱跨年，南投县的。南投县的，哎，在底下他唱歌怎么样？唱完马上三分钟到家睡觉。你这个比我们慢一点，我们很快就可以睡觉了。对，我们饭店在隔壁，饭店在隔壁。再来，我们的学府呢？我昨天就是晚上有稍微开个直播，跟粉丝朋友们互动，祝大家新年快乐。然后我就早早先睡觉，养精蓄锐，准备今天的表演。是是是。昨天跟我们抢饭吃、抢流量就对了，直播就对了。但是你要不要传授一下，我们是如何当一个 YouTuber？没有啦，大家都很厉害啊。我觉得就是常都要花很多时间陪伴大家，这个是很重要的。是是的，哎，我有网友说小乌龟又是我们的可强，哎，跟我们说说为什么叫小乌龟啊？好，就是在森林比赛的时候选的那个动物，是乌龟。你学乌龟叫啊？不是啊，乌龟怎么叫？乌龟怎么叫？你告诉我。乌龟叫，乌龟怎么叫？那为什么？期许自己可以像龟兔赛跑的乌龟一样，可以慢慢的达到终点的感觉。而且我们的豪哥，他为了要符合您的年纪，因为你今年才23岁。对呀、啊，没有，其实我不止23。你不止23，我长大了，你长大是24了，是不是？还是不止，其实不止，哦、是假的。比赛的时候23岁，怎么是啊假资料、啊？比赛的时候23岁，没关系啊，我也是永远都28岁啊。他一直在强调，他一直在定应该23岁。而且你们两个，我觉得你们两个真的是很有默契耶。你叫小乌龟，你叫瓜牛哥，哎，瓜牛哥，对，两个都是速度非常非常慢的。请问你们在慢什么？就是不想要太急嘛，但是还是有新作品啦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跟大家分享一下你今年的新作品。没错，今年在这个12月的时候呢，发行了两首数位单曲，一首叫做《信念》，一首叫做《走了》。今天晚上也都会演唱。对对对，怎么都那么简短啊？走了，信念。对对，就是一个。刚好都是很符合故事啦，就是跟那个瓜牛的故事一样，就是感谢杰伦老师给瓜牛下了一个很好的定义嘛，一步一步努力往上爬。是，然后我的选秀之路也是一走就走了10年，花了很多的时间努力去爬这样。那信念就是在讲述这样子一个坚持不放弃的这个过程。是是。然后走了的话，就是因为其实去年2020就是很多我们所爱的人事物都走了嘛，一些事与愿违的情况，就用这首歌来记录告别过去，然后迎向未来这样。所以你的胡子也留了10年吗？没有，胡子才留了半年而已。我胡子留半年是不是？对。可是这个胡子造型有什么特别的用意跟？就是稍微换一个形象啊，然后我觉得留了胡子之后，整个人也比较沉稳，然后也比较更能够把我的一些，就是更我的外表会跟我的内心世界更吻合这样。是，可能会羡慕吗？胡子？我留不出来。留不出来。不是说每个人说留就留的，我留不出来。真的哈、哦。是是是是。还有没有问题？因为我们后面有一组，赶快。我有问题，就是大家。学府，我跟你说，他的印象对他最深刻就是那个广告哦。你先唱一下，我们一起唱，一二三 ，My my dear friend， 青春的成绩单，有你们一起向前，才有100分。耶！谢谢，祝你今天演出100分，这是我们的原唱，对对对，就没有唱这个，所以这是独家。欢迎来赞助，你要赞助一下我们啦，对不对？我们也需要赞助。虽然已经到了2021的新年第一天了，但还是想听大家新年新愿望，好吧？对，可强先好了，我先吗？学长先。好，我新年新愿望就是希望在2021年可以发行我自己的 EP， 然后现在歌都写好了，看这个缘分有没有办法水到渠成。是，然后。就可以用新歌跟大家见面了，这样。好，没问题，期待。好了，学府，我跟学长也蛮类似的，然后我们也都会一起创作，一起来制作。那我其实是希望今年把我累积这么多年的一些的东西，把它换作成音乐。我希望今年可以发一张专辑，然后期许自己明年可以入围金曲奖。加油加油加油！
们欢迎我们下一组来宾啦！欢迎欢迎，这也是好可爱。我可以用中文访问你吗？不可以、啊。所以我们现在就要学英文就对了，一定要用英文说话。是是是是是，对。好，哎、欸，嗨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嗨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是许维芳。哇，嗨，维芳，高校女神呐、啊，对不对？哎、欸，维芳好有气质哦，好像讲话都轻轻的，对，柔柔的，嗯。然后站在旁边，我们好像大嗓门一样。没有，没有吗？没有吗？其实维芳那时候就有说，他其实对镜头是非常没有自信的。真的吗？为什么？你那时候受访的时候是害怕吗？害怕镜头还是怎么样？就是会有点忘记了。我上你那么正，你是在没自信什么啊？就很怕讲错话，因为我讲话很慢，我怕讲一讲就是大家就睡着了。哦，刚刚的蜗牛已经走了，你不是你蜗牛吧？蜗牛对，没关系，你应该不会比他更慢。对。是是是是，这一次第二次在台湾跨年，对不对？对对，嗯、那有什么不同的感觉吗？不同的感觉，都一样，很开心，对不对？看到人就很开心。对。所以去年一整年还有在学中文吗？还有。还有。所以最近学的怎么样？觉得我会听。比较多中文哦，我听得懂。听说 Gale 在这十四天隔离的时候，你好像有做一些事情，是不是？做了什么事情？这十四天的隔离，我做功课，我做功课，对，有很多功课。哦，真的有很多的功课要做，是不是？然后要练习了，唱歌、练习吉他，因为1月2号，明天我有音乐会。来跟镜头预告一下你自己的表演好不好？跟大家呼吁一下，然后再来看看。等等会表演什么？对，等等的歌曲会表演什么？我performance。对对对，等一下，等一下我会唱跟维芳姐姐，对，跟维芳姐姐还有可强哥哥跟。瓜牛哥哥一起唱那个串烧歌曲。对，哎、欸，我觉得访问维芳跟那个 Gale， 我觉得耳力要很好。对，看我真的就是，我跟你说，对对对，因为我刚刚坐在旁边，我还要讲，可以讲，好讲的外部。可是我跟你说 ，Gale 上台那个舞台魅力不得了了。我对他印象最深刻的就是他在台上唱那个 Camila 的那个 Havana Unana。对对对，他唱那个真的是非常的舞台魅力，而且很大声。因为我真的很想问一下，你怎么学台语的？因为你唱的那首歌是需要学台语发音的，对不对？台语。对，你怎么学的？你是一边听一边学，还是怎么样？还是有人教你？台语吗？对，台语。我看 like 是很像拼音，拼音，拼音，是不是？你用拼音学哦。对。这也是要告诉很多像我这种人，就是台语说不好的，用拼音可以学，才有办法。对对对对 ，Gale 都可以，我应该也是可以。对，维芳会台语吗？会。会，你本身讲台语。对，我可以讲台语。所以这个台语就不成问题，就对了。对，高雄人。哦，高雄人。是 是。好啊，那去年一整年有就做些什么事情吗？去年有发行单曲，这样子。上一个单曲叫做《秋天别来》，等一下会演唱。是，等一下会演唱，对不对？那同整去年之后啊，这成绩，那今年呢？今年有没有什么样的愿望？今年的愿望，应该是希望可以多发几首自己的那个属于自己的作品，对不对？你会尝试去创作吗？有都会有。OK， 那 Gale 呢？你有没有想要发专辑？新专辑有吗？有。有。大概会在什么时候？在应该会在年后吗？Soon coming soon。哦 ，coming soon。是期待 coming soon。期待 coming soon。好，那最后再跟我们的观众说，好不好 ？Say hello， 好不好？然后待会再期待你上去的表演，好。希望大家会喜欢我们的表演，今天的表演，然后明天的音乐会也希望大家会喜欢，一定会喜欢，一定会喜欢。谢谢维芳，维芳也跟我们镜头说说话，先祝大家新年快乐，然
下我们要上场了，所以希望大家会喜欢我们的表演。好，期待两位的演出，谢谢，加油加油，谢谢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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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新年快乐，谢谢，新年快乐。Gail 真的好可爱，好可爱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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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台中力宝跨年 Go 超大咖降临开唱，萧敬腾、顽童、安心亚连续两天双演唱会嗨翻天。最有趣的幕后互动都在中天娱乐频道，打开 YouTube 搜寻中天娱乐频道，按赞订阅加分享，还要开启小铃铛，精彩新闻不漏接。